我手里的这把琴陪伴我已经20多年了，因为它就是时间长了的原因嘛，现在这个琴的音色就特别有那种吸引人的那种声音。我每次演奏它的时候，我自己也有不一样的一种感觉。大家好，我是新疆艺术剧院民族乐团的萨塔尔艾杰克演奏员米赫日古里阿布利子。我手里拿的是我们的新疆维吾尔族弓弦乐器萨塔尔。萨塔尔的外形有点相似我们的坦波乐坦波尔。萨塔尔分高音萨塔尔、中音萨塔尔还有低音萨塔尔。现在我们在乐团就是主要用的是这个中音萨塔尔，就是我手里这个。然后萨塔尔有13根弦，演奏的是主要是这个主弦，就1根弦。这个中音萨塔尔的主弦是 re， 就是低弦儿。其他的共鸣弦是按照每个我们要演奏的曲子的调性来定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用的弓子就是小提琴的弓子，现在普遍就是这个弓子，或者我们也可以用中胡的弓子。萨塔尔的外观很华丽，它这个装饰都用的是牛角做的，它这个马子是有点像月亮的那种圆形。萨塔尔的琴的外部分都是用桑木来制作的，它的这个面板现在用的都是桐木，以前呢我们用的也是桑木来制作。原来的琴它这个两边有2个音孔，因为就是桑木那个声音比较弱，所以有那个音孔的话，它的声音就比较明亮。现在呢，我们这个桐木比桑木的音量还发挥的特别好，所以现在就是面板用的都是桐木。有些朋友就是问我这样的一个问题：这个琴为什么那么长？这个是有什么作用的？因为这个琴的最上面这些音区和这下面的音区还是有区别的。刚才就是那个音色，一拉就是那种骑在骆驼上漫步在沙漠里的感觉。萨塔尔是在12木卡姆中是最重要的一个乐器，因为呢它的音色跟人声是特别接近的，所以在唱木卡姆的序曲的时候，我们就用萨塔尔来伴奏，特别好听。在日常生活中，现在普遍的用的很多，因为以前不是特别多，但是现在很多人认识萨塔尔，然后特别喜欢这个琴的琴声。萨塔尔女生、男生演奏的都有。就是12木卡姆我们提到的阿玛尼沙汗，就是把12木卡姆给我们传承下来的人物，她就是女的。我从小长大的环境就是我父亲是一个热瓦普演奏家，我母亲就是一个木卡姆传承人。因为我母亲在我的影响里，她自己演奏萨塔尔，然后就自己唱木卡姆，所以这些都是特别影响我，我就特别想学这个琴。后面我就上了新疆艺术学院，当年就是新疆艺术学院的教授阿卜杜凯勒姆乌斯曼老师给我教这个萨塔尔这个专业。从那开始，我就到现在已经
好多年了。我手里的这把琴陪伴我已经20多年了，因为它就是时间长了的原因嘛，现在这个琴的音色就特别有那种就是让人吸引人的那种声音。我每次演奏它的时候，我自己也有不一样的一种感觉。我从小就看到我母亲自己演奏萨塔尔、唱姆卡姆的，跟她学了一点就是萨塔尔的演奏的一些东西，卡姆的太子简奏曲呀什么的。后来呢，我就是专门上了新疆艺术学院的这个萨塔尔专业以后，新疆艺术学院的教授，我的恩师阿卜杜克里姆乌斯曼老师教我学萨塔尔。我记得我学的第一个曲子就是姆卡姆的一个简奏曲。萨塔尔以前就是在传统的12姆卡姆里面是比较多演奏的一个乐器，但是现在很多作曲家用萨塔尔来写好多独奏、合奏、交响乐，里面也用萨塔尔。比如上海音乐学院的李波禅老师为萨塔尔和二胡写了一个重奏《花儿为什么这样红》。现在越来越多人喜欢萨塔尔的声音，所以现代的作曲家也写了好多曲子。我给大家演奏一首为萨塔尔写的一个曲子。这个曲子描述的是一群驼队在沙漠里穿行的画面。